砍块的吗？啊。OK， 砍成一块块哦。我好久都没有见过这么大罗非鱼了，大概有1个月了吧。因为天热天的话，我们这边是经常很少有这么大的，所以现在有这么大了哦。你猜一下这条鱼有多大？某事不知道。啊，9块9块，对的，没错。对，要多点吃鱼才行，鱼的话有营养的。过来呗，过来呗，露个脸。真的吗？有事不知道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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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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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啦啦啦，我是骗你的，是不是我？看一下啊。你这个砍块的话是拿来煮的还是煎的，阿姨？煮的。OK， 一餐能吃得完这么大一条吗？不知道。多少个人吃饭？10几个人，那应该可以吃完。吃了今晚吃完的话，明天再来过来买。又拉了一个客人。